同学很开心跟你一起来学习这个单元。这个单元呢，我们是为了要做地理时差，时差前我们数学科呢要做的一些课程相关的知识。那么呢，本单元老师要跟你一起来分享的是测量工具的使用哦。单元的学习目标一，我们要学会去量测距离、角度，它手机里面所包含的 APP。这个呢，同学，老师会带着你下载这样的 APP， 一起来学习，一起来操作，很有趣哦。第二个，我们要利用测量工具与基本的三角函数相关的公式、相关的性质去测量、去计算边长和角度的关系哦。同学，请一起期待今天的课程吧。好的，测量工具的使用，第一个我们要来看基本的三角公式定义哦。不管同学有没有学过物理或学过数学，三角函数的基本定义呢，老师这里还是要稍微复习一下，让同学更清楚它到底定义是什么，怎么样去计算。好，同学你看这边有个直角三角形，那么呢，老师现在以左边呢，左下角这个角，好，这个角把它当作西塔，这个角的隔壁这个边呢，我把它叫做邻边。好，再来呢，它的对面，西塔的对面这个边呢，我把它叫做对边。至于呢，这个直角三角形，平方和开根号，等于这个斜边，我就把它这个斜边就叫做斜边。好，那么现在我是不是有这三个边的名字了呢？同学，你想想看哦，我把这三个边任意两个边去做比值哦，不管谁除以谁，请问哦，最多会有几种比值呢？哦，没有错，应该是有6种比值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下去吧。好，第一个，如果是对边，对边这个哦，好，如果是对边除以斜边的话，那对边除以斜边这样的比值呢，我们就定义它叫做 sin theta， 在这个直角形当中叫做 sin theta， sin theta。好，第二个呢，如果是邻边呢，邻边去除以斜边呢，邻边除以斜边得到的比值呢，这个呢，老师就把它叫做 cosine theta。cosine theta， cosine theta， 有没有感觉我现在好像在做英语教学呢？蛮有趣的哦。OK， 好，再来第三个呢，如果是对边呢除以邻边，对边除以邻边呢，这个呢，我们就把它叫做 tangent theta。tangent theta。tangent theta， 刚刚啊 sin theta。cosine theta， 还有现在的 tangent theta， 这三个是很重要的三角函数的定义哦。好的，刚刚老师讲了3个三角函数的定义，分别是 sin theta、cosine theta 跟 tangent theta。那么呢，这3个非常非常重要。可是同学说，老师不是有6个吗？的确。有另外3个，那就是刚刚那3个的导数。好比说第4个 cotangent theta， 我们是 tangent theta 的导数。至于第5个 secant theta， 它是 cosine theta 的导数。cosecant theta 是 sin theta 的导数。而且呢，这6个三角函数的定义呢，它有中文的名字哦。好比 sin theta 它叫做正弦， cosine theta 叫做余弦。tangent theta 叫做正切， cotangent theta 叫做余切， secant theta 叫做正割， cosecant theta 叫做余割。当然了，老师相信同学如果没有学过这6个三角函数，那么刚开始是不太会做运算的。同学可能还在稍微把影片按暂停，看一下老师的这6个对于直角三角形3个边它比值得到它的定义是怎么样做定义的呢？好，老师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好比说 sin theta 等于1/5，那代表说这个直角三角形它的对边去除以斜边，它的比值就是1/5哦。好的，同学，刚刚我们看了6个三角基本定义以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基本的三角公式定义。那么最常用来做三角测量的公式有2个，第一个叫做正弦定律，第二个叫做余弦定律。那分别为何呢？老师在这里呢并不讲求证明，因为我们要拿它来当做时差的工具，所以呢我只讲求它的结果以及如何去做
行动载具 APP 的使用哦。第一个，我们来看正弦定律。什么是正弦定律呢？这里有一个三角形 ABC， 那我们这样规定了，角 A 的对面这个边长叫 A， 角 B 的对面这个边长叫 B， 角 C 的对面这个边长叫 C。所以正弦定律它的内容是说，有一个三角形 ABC 中，那么呢R 是三角形 ABC 的外接圆，而且这个 ABC 分别是角 A、角 B、角 C 的对边长，所以呢，以下这个定理就非常的重要了。第一个 A 除以 sin A 等于 B 除以 sin B 等于 C 除以 sin C， 这是第一个哦。至于第二个呢，是说他们三个相除得到的比值就会等于 2R 了，而 R 就是三角形外接圆的半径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正弦定律的内容哦。好的，那么第二个公式呢，它叫做余弦定律。什么叫做余弦定律呢？好，是这样子的，有一个直角三角形 ABC， 假如呢，我们现在知道两个股哦，分别是 A 跟 B， 那么我们要怎么样求第三边 C 呢？哦，这当然还蛮简单的，因为从国中我们就知道了，我们从毕氏定理可以知道哈，C 平方等于 A 方加 B 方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求得 C 了。但是呢，这是一个直角三角形。它如果非直角怎么办呢？好比这个夹角是60度，那么我要去求 C 怎么求呢？好比说这个夹角是30度，那么我要去求这个 C 怎么求呢？那这时候呢，就有这样的余弦定律。什么样余弦定律内容呢？好，三角形 ABC 中哦，这个 ABC 当然是角 A、角 B、角 C 的对应边长。第一个，这个余弦定理是说A 平方等于 B 方加 C 方减 2BC 乘上 cosine A， 所以你代入这个公式，我们就可以去求 A 了。同样的道理，好，同学看这个图形，同样的道理，我们看哦，如果 B 平方，那就是 A 方加 C 方减 2AC cosine B， 那就带进去 A 跟 C 跟 B 的值。那么就可以求 cosine B， 然后带进去呢，相做加减就可以得到 B 的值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同样的道理，我们也可以到 C 的平方等于 A 方加 B 方减 2AB cosine C 了。好，以上呢这三个都称为余弦定理哦。好，同学，我们在进入测量工具的使用。最后一个要知道的知识是三角函数值表。什么是三角函数值表呢？也就是说，其实已经有人帮我们从0度到90度的三角函数6个三角函数值都算出来了。那么我们怎么去利用它呢？同学，你看这个 Excel 的表格，它是从0度从0分开始。那么这个度跟分的单位是这样换算的，是每60分呢就是1度。好，所以说你看从这个0分10分一直到50分好比说到这里50分，50分再进10分，那就变1度了。好，以此类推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它相对应 sin、cosine、tangent 下面的这些数值。好比说我要求12度50分，那我就移到12度的地方，好，在这里12度好50分，好 sin 值好，所以 sin 12度50分就是 0.2221。至于 cosine 呢，12度50分呢就是 0.9750。好 tangent 也可以算好 0.2278。好，是这样子来的。好 OK。 好，至于呢左边好是这个几度几分，它相对应 sin cosine tangent。那右边呢几度几分，它是相对应这个好，是相对于哪一个呢？它是下面。好，你看我把它移到最下面。好，最下面它这边还有一个，有没有 sin cosine 等等。好，所以你看了，好比说45度的时候，它的 sin 好在这，反而在这里是 0.7071。好 cosine 也是 0.7071 哦。好，所以呢这个右边这个度跟分呢，就往下面这个6个三角函数值去看。左边呢，它的度跟分呢，就看上面的这个三角函数值。那么以上呢，这个就是三角函数值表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讲解如何操作测量的手机 APP 咯。请同学下载并且安装有一个叫做 Smart Measure 这个手机 APP， 然后呢，你再点击进入。当然啦，每一款的手机呢，它的下载呢操作可能有所不同。同学请把手机呢现在影片呢按暂停，然后呢去看一下
跟同学讨论一下如何下载，而且把它安装起来。安装完之后呢，同学会出现老师手机上这个画面哦。好，同学，当你进来了 Smart Master 这个软体 APP 以后，它会有这样的说明，会有 Step 1、Step 2、Step 3，好，这样的说明步骤。那么同学可以参照一下哦。好的，那怎么样去量得这个高度呢？首先进来这个画面，中间有个绿色的3个长方形的框框，那这个是水平仪，所以你的手一定要打平哦。那这样子中间的圈圈才会在中间的格子，表示你是呈现跟手肘打平的方向。好的，那么我们要开始测量高度咯，所以我把中间的十字位置对准最低的方向，然后按右键蓝色的圈圈，好，然后呢再开始按竖的按键。手慢慢举高，慢慢举高，一直到你要量的高度的地方，再按一下蓝色的圈圈，咔嚓，应该就可以量到高度咯。像我这里显示我女儿的高度就是 1.3 公尺咯。不过同学要特别注意，它的高度差可能会有10%到15%的误差，那同学可能要透过修正的这个选单去加以修正哦。接下来呢，老师要讲解 Smart Master 这个 APP 呢相关的一些进阶设定。首先呢，你在手机的右上角3个点的地方按下去，这里呢你可以制定一下你的手机的高度跟你所在建筑物的高度哦。第二个设定呢，你在手机的左上角3条线的地方按一下 Setting， 那么呢这里有设定蛮多的选项的，你在 Setting 的地方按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可以设定它的单位，好，在第一个就是单位 unit 单位，可以设定呢它是公尺或公里。好的，同学，那么我们今天的测量工具的使用 Smart Master 课程就到这里告一段落咯。同学请务必在下载这个 APP 之前要看清楚，因为同名字的 APP 还实在蛮多的，所以请你看清楚它的图示。祝同学时查顺利哦，拜拜。